的。哪里的孩儿鸟，快回来哦，好饿哦。我和周二哥去吃火锅去了哈。咋子？吃火锅？你要吃火锅不带我，那我咋子呢？吃狗屎嘛你。就中，绝交。我哥吃火锅都不带我，哼，我还跟他绝交。孩子得我用过这炉呀，特别香哦。YouTube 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周小河，这是我 YouTube 的唯一账号，请大家支持订阅我的频道，点赞分享我的视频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最新消息了，谢谢大家。